我们是第一 APC 小队哦。 OK， 帮客，你要跟老外搭配开哦。我知道，你的专业才能，你怎么没有去国军当？各跟你们讲那个，这样然后那个我讲话我隐藏到你们哦，但是我跟那队友在对话。我会啦，没啦，我们攻台一定攻你们的，没差啦啊！哦，你们在话艺术？不会啦，想太多，一样都是语言，妈的！不要升到地方在上面哦。嗯，我们是担任步兵支援的角色哦，不要乱冲啊！看你的金元放前哨子这样。 这一台好像，哦，他们还一台。小孩子，黄色。铁铁铁铁铁铁，顶着来。Moon，Baku啊，Baku啊。You be on, be the driver gunner. I'll do. I want to drive. Okay, hey, hey, no, this one. Baku，Baku， 小黑 Baku， 停停停停停停。我看到你了。OK。哦 ，Moon， 嘿。Rock and roll。Drive up to me. 我叫你。 弗兰克，你开车去接他，他们在接你。快点好不好？要尿尿去尿尿哦，等一下上面还有没有人尿？我去尿尿，小一等我一下，尿尿。OK， 先开屏幕。 Get my tow ready. Squad leader and Oscar and TA, we're both friends. So we're using another voice chat. Ready.没有那么快呀。没有预防啊。 就算遇到装甲车，我们还可以用，我们遇到第一批会先到，通常都是直升机啊。先用几项少部队，然后遇到装甲车，我先准备好了，拖死，拖死要禁止才可以打、啊。好，来。 有点小声，刚才炮暖机好久了，拖斯要再禁止才可以打。没有说暖机很久，但是炮管现在不能转。你说你要声音卡住，到时候是卡住就那个。炮手不要忙，给遇到 AT 或者是重坦或者坦克之类的。所以要换陶氏啊。 不要两个都换托斯，不要两个都换托斯比较好。不要开上去，不要开上去，你们在干嘛 ？No no no no， stop stop stop， don't go。 下面驾驶下去看。我是炮手，我不是驾驶。跟他讲，我们用下车行走，用观测的方式。Gunner stay in the umbrella and driver get out and check out outside。 可以开上来一点了，没关系，这还蛮高的。 这局搞，反正上面也看不到啊。可是上车的速度要快啊！你要跟英文跟他讲，不然我没有听你讲，然后再跟他讲，这样很慢。感觉不会讲啊，他会讲。你不要这样嘛！你不要这样子。你告诉我，你告诉我，你现在告诉我，你要我们怎样跟着你，还是我们要上开去支援步兵？你就告诉我，告诉我。 上开去支援各自支援一个小队，这样还是你要我们两个待一起，这样就这么讲。我们两个待一起。OK， 那我负责跟他指挥了。OK，I look。
Okay, Moon will stay with squad leader. We're both. Well, we need armor convoy, so we'll stay together. 你刚才说我们担任火力支援，所以不能主动攻击。Our job is to provide the fire support for the infantry. We not stay with tank. We not go with tank. We support infantry. Alright, got it. 我看到敌人的 AT 站在上面。 Once I saw the enemy tank or enemy armor, you need to stop because I'm using the toll now. I'm using the toll right now, so if you I saw armor, I yelled it to you. I'll yell to you. Because I can only fire toll when I stand stationary. Well, okay. I'm on the roof of the bunker, on the marker, on the rooftop.小房子后面吗？等一下，我们从基地有没有？我们从那个 G 五有没有一路走到那个 F 七 Cap 三那边，沿着小路下来。F 七，你都沿那个旁边小路就对了。我们会到这里， okay. 然后我们就可以火力投射，有没有？我们火力投射压制这里。OK， here's our plan. Here's our plan. We go to the right side of the bunker area, right outside on main road.We stay here, stay there, and provide cover fire for the infantry. And we should aim the south bunkers. Oh, there we go. Okay, 他知道了。啊，你英文也太好了。国军需要你啊。国你妈。国我妈干。我们两台机器。当兵了呀？啊，我退伍三年了，干。你都退伍三年那么久了，怎么弄进去的？我2009，哎没有，2011啦，讲说2011的那个一哎2月14号进去，哎退伍是民国几年？退伍2012啊，民国几年的？民国靠，民国几年？2012，民国都没在记，101年。干，那你比我慢，叫学长。来走吧，你什么军啊？干，哦，打飞机的啦，空军。防炮了，防炮啊！防炮也有军啊，有空军防炮吗？开麦点，等我一下。follow them。大家说一定要千万小心，尽量找隐蔽的地方开。Stay behind cover. Drive low, drive steady. 走我经过我走过的路。Follow his tracks.是我会前进嘛？我躲在哪里？你们带我再往前进，你就躲在我的原来的位置。OK， 你要手滑跳就好。太难了吧？没有，我想要简单个讲，你就说蛙跳战术就好了。他听不懂啊。蛙跳比较专业的一个词。Just follow his tracks。打屁啊！那么久了，怎么听不懂？哦，直升机好像，直升机没事。我用那个、哦，等一下，用托式哦，机炮给有军，啊、有军的山顶，那个我用托式哦，那个机炮交给你了，贴啊 ，OK， 再给 South Bunker 贴准备进到缺口了，我玩托式哦，不要爆爆高爆弹，标准点方向，好，准备，然后车帮我们看 S 单位可能出现。S195 okay, 可能出现在山上的车子。收到。We'll cover the south. 我跟敌人移动。We're covering the south. They can push to the entrance, and we'll cover the south. 哦，看到有东西，有东西爆了。S 方向有东西爆了。看见了，看到没有敌人啊 ？OK, stop. Don't move. 他可能会出现。Step back a little backward. Attack this position. Yeah, this is good. This is good. 我们可以看到门口。That's good. 我们在你后方，我们在掩护你们的 S 方向。是的，敌人坦克被打爆了，应该目前是安全的。
哦，坦克出来，坦克出来！现在啊，没有，那残骸，那残骸，残骸，残骸，残骸。OK， 点放，点放，点放，点放！不要那么快。Tank wreckage， 再慢一点，再慢一点，再慢一点。我看到有个夹子哦。He's in that bunker right there. OK， 法兰克，你车子往前开，看到标记的方向。A little bit forward. Let me see the marker. 要打什么？往什么？我是托斯呢。Sure. Quest stop. Stop. Where? I think it is in this bunker right next to us. 旁边碉堡里面有人。旁边碉堡里面有人。You sure? Fire! 踩了他。什么东西？前面有那个 APC， 前面有 APC 哦。那山顶上残骸，那残骸，山顶上那残骸。残骸，看有在打残骸，没事。里面好像有 DAPC 哦。哪里？在哪里 ？Oh, stationary. I can move my toe. 你要讲方位，讲方位。285吧。我刚才看到东西往那边开下去。285啊 ，It's TSA store. I mean ABC around 285。来，那个小乐，继续走，我们继续走，跟在我们后面。Follow him. Let's go. Once identify armor target, get a AD， 看前方 S 一九五。OK。好啊。好，你就看 SW 210。有，我看一下。然后法兰克，你开到我的这边。啊，哪里？啊，我 move to the marker， right beside， 帮我看 right beside， 帮我看左侧的山上。And we got the left side of the hills， we cover their left side。Oh， it's good here， it's good here， okay。一样，210195，你们比较住外面，这里要看。等下我拖车还不能转。OK， 可以了。小小孩就被爆头，看你不要水。OK， 屏幕 ，OCM。前面冒烟嘞，坦克你有看到吗？那是那个残骸，那是那个残骸，刚那个残骸。注意一下，残骸很可怜，被打被打两次，他就被打爆，然后被残骸被射一次。很好啊，确保。对，他说水平推进，啊，那低速水平推进。Line formation， 三甲弹，我用托式的，托式要停才可以打。我知道啊，你们先用穿甲弹打。好，我们托式到时候再交给我。哇，一个坦克要等三十秒。不用啦，我现在一直在切托式，我现在一直保持在托式，只是要停下才能发射。停。Steady。他们有 AT 哦，从那个标记的 bunker 射出来的。标记点在我们后面。这个来 AT 的 bunker。有杀两个。哦，这台坦克，这台卡车开出去了。我就知道小孩要跟着，就让他去死了。啊，就一台 AT。说他绕了，回转了，他已经吓到了。欸、不要太快啊！干，跟他说不要比右边高，不要比右边高。Stay below the sandbags。16有防空，16有防空，16有防空，看不到，等一下。看不到，我看不到。不用 AP 打他。你们的方位根本不一样啊！他躲进去了。我看到他躲。他躲进去了。Hold住 ，Army Helicopter 195。看到了，交给你们打黑，交给你们打黑，打准一点呐、啊！我看到敌人的 APC 有没有？哦、他丢箱子，然后他要爆了，看来他是回不来基地。凡客，你跟他讲，敌人 APC 现在在我标记点的 bunker 里面。嘿 ，I mean APC inside the bunker。我切进去的时候，我们会以高爆弹攻击步兵，你们用托式待命攻击。等一下，我们托式要停住才能发射。
穿甲弹啊，穿甲弹联合攻击。Okay. Okay, here's the plan. Here's the plan. We're gonna, there's an ABC inside the bunker. We're gonna rush into the bunker and we both use the AP rounds hit them. 是我切高棒，我切高棒。穿甲，两个都切穿甲。穿甲一样的，好好。车子如果可以先打的话，先打。我切完只能穿甲，等一下换多次的话，我们就要跑了。等一下我们要跑。切到马路上。我怕左侧。我也怕左侧。快！直接看前面。我看屁股。看到吗？有看到什么？没有，该打死一个路边。哎 ，APC 不在。在里面，在里面，在里面。哦。你这角度不好、啊，角度太高了。小心啊！怕我们总是会有，突然会有东西打过来。进来。Go。躲在这个比较低的地方。开进来，你们开进来，开进来。Right. Okay， 跳，看明线，看明线 ，I see him，I see him。Okay， hold， 而且他躲进去，他躲进去。Okay， 我绕过去，我从里面打。那边没有出口了，白痴。哦，我懂意思。白痴啊！我绕过去。你假装压制他，我从里面打。知道，他躲穿甲，不是高爆了。他缩进去，他缩进去了，他没有出来了。Watch my six， 我切穿甲。They're gonna shoot him from another direction. Let's go, ready? Synchronize attack. Let's go. Ready? Fire! 好 ，stop！ 压子。哦，爆了！干说，他已经瞄我们这边了，看你们不够快啊！完全 AT 八 ，Yep， 完全。干他 AT 了，哎！你切高爆，再来！你们几个人在打屁啊？三个了，三个。那可以加一啊，可以了。托式切托式切托式，准备托式要很久了。你这角度好，你角度不好。托式要等三十秒。OK。我怕有步兵出来，你知道吗？上来这样嘞，步兵就用从头就可以打死了。OK， 这样 OK。小 A， 你们在哪？步兵进去哦。我们在 HO 区。我们步兵从后面进去。卡在沙漠地图。啊，哦。我们在那个美军最中东那个。对。托斯预备哦，托斯预备哦。预备好了。凡哥中招了，凡哥中他们那干那 AT 的招了，干。我们有给他们时间，让他们准备 AT 的，所以没办法。啊，干真的是，没有办法，步兵进去了。哦，家里好多坦克哦。啊，一台 APC 都没有。真假的？我那个二战 ，Good job， still doing good job。感觉角度不好打。凡客，那二战地图也要更新才有办法开 PR。不用啊，二战地图已经关了，已经没有了，已经没有二战地图了。那 AT 已经在那里哦，小 A。知道我丢烟雾弹，他就看不到了嘛。凯尔神像，凯尔早就凯尔，一直都帮你，我帮你丢烟雾弹。啊，死一个！那这是人车合体吗？你看要不要丢个弹药自己吃，再补烟雾？哎，他们的车 ABC 会有热成像吗？有吧，他们好像，他们好像也有。我想用烟雾弹搞偷袭的。那下你，那 APC 不要死掉了，好不要。还在啦，那打中他很多发，但他还不死。你在说你？他现在100%不敢出来啊。不敢啊，他知道他打爆一台，可是你们现在给他很多时间，让他装填下一发。他一定瞄着你。没关系啊，我已经在外面瞄着。看谁出来而已。你们在玩打鸭子就对了。对啊。哦，你们右边出啊！你们的你们 S 方向三台坦克在外面等。我知道，我回报给他们。战机来，他妈突然轰一下，干你死光光。应该不会，一台电哦。一台待命哦。待好，待好。你不用跑那么多吧，干。
弹药箱丢出来怎么也丢了干、欸。我那边坦克进来了，坦克进来了。有。进去了，注意了。坦克，打字告诉一下坦克。哦 ，Enemy tank。干一个技能跑出来，好杀掉他。哎、欸，凡客 Rush、欸。我怎么知道？打电话给他不接。好、哦。OK， 那我直接贴高上去。里面安全。NPC 爆了、啊。NPC 爆。Oh, damage is down。拿起啊！哎，不是被打一炮了。等一下，你老婆，先老婆。哎。Oh, we got ABC in the base. Let's go. 我电子机，小爱电子机在我的头上。啊！在我屁股，电子机在我屁股。我是现在。他被反光打。开了。走，那车要出来没啊？我们出来了，但我们刚不知道 ABC 在基地里面已经有了，我们还在外面等。为什么画面是摇啊？好像被炮弹打中那种摇法，你知道吗？应该有受损。没有啊，没有啊。用直升机在轰炸，那个爆炸影响我。你敢现在也是？你受损吧。我们现在开回家补给，没有回家哦。对啊，等他们再一起出来，刚好差不多时间。Still, you want a driver? Sure. Okay, good. 所以我们要跟你们会合吗 ？I like drive. 我要回家了。Okay, RTB. 那我留着那个，我是切换成那个高爆弹的。然后说点 IP 在这里，标记点。Got reporting, maybe see the marker. 那、哦、我们要干嘛？我们要跟着你们，还是我们自己先去？你等我啊，我要回家了、啊。Okay, wait here. Wait for them. They are RTB. Wait for me. No, wait here. Yeah.看，像两台车就可以打战术。他离开小队了，干。他断线了。他断线了，上。等他一下。小陈快上。小陈。小陈。小陈。等一下，我还在读取。你在中东，你可以跳过来。中东，你哪边人比较多？中东比较多。中东比较多、啊，你跳到美军就对了。中东多一个，趁现在趁多好，赶快跳。然后我们在第一小队，我们在第一小队 ABC， 我还缺一个驾驶。那为什么不是吃腐的？小 A， 你看啊、哦，为什么这台不是吃腐的？吃腐想太多，冲上小，看我冲下。卖多了，我们直升机都回来了。等一下哦，六十几趴，坦克那么多了，人一样多了，跟现在还是可以跳，还是可以跳，还是可以跳，可是怕又少一个。中东很明显一直在开始在输。哎呀，坦克也太多了。哎、欸，哦，没有事。需要帮你们报一些 base 的方位啊。嗯，我觉得播报比较公平一点，而且我在录。你们在家里啊？哎、欸，
来，过来当我的炮手，来当我的驾驶。那你也先开回家嘛，干。然后30秒，过了没？好啦，早就都好了。确定哈？对啊。开出门发现，哎、欸、干，我的东西没带，我电池没带，我的充电器没带，没有，手机没带，我皮包没带。那你出门干嘛？等小陈、啊，先等小陈，你要不要带过去反问他？小陈呢？还在倒数，他刚跳过来。小陈，小陈，小陈，快！赶快上车！哎、欸欸，你把小陈踢掉干什么？叫人啊！白痴啊！你踢小陈干嘛？哎、欸，要锁小，算了，不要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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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上车，小陈！快点上车！快来上车！小陈上车！小陈上车！啊！撞死他！哎、欸，有大车，要大车，要大车，有人上车！啊，走走走！哎、欸，你怎么知道？我看你怎么知道？我不知道，我看地图啊，看地图，我看地图，他一直跟着你们车。哦。然后这里放小人下来，快点！不要骗小人到，然后小人就摔死了。干！竞技型。不要打了，白痴哦、喔！没纪律的家伙。Stop！ 哎、欸，好。不要上错台啊！走走走。我准备是托斯哦，吉言你要准备点穿甲弹。好了，凡客，你跟他讲大概我们等一下的打法。嗯，等一下就是你们用穿甲弹先，我是炮手。那个，你等一下你们用那个，你们穿甲弹先吸引他们攻击，然后我们停，帮我们争取两三秒时间，我们停住，然后那个让托斯发射这样。我说遇到装甲车的情况，这台车没有热感哦。有啊，驾驶没热感吗？什么样的？整机要烧也会有啊，整机要烧掉了，整机修起来。你要按哪？哦，整机爆了，整机爆了，按 T 啊。小陈按 F 可以切两种模式。干、啊，干，你知道 F？ 我试试看，那就没有了。就按 F 啊，你就按 F 目标看向210，方向195。讲 F 就干，还有切换到别的弹种，还有这样或是要重新用。牧师195210。三台坦克都回来了。发现敌军 Firebase， 有军在那里，注意开火。小陈切车切到我的左侧来。太好了，不用讲英文了。小陈，那个托斯是要停静止状态才能发射，所以等下看到敌人之后马上停下来，然后交给他们小 A 他们去打。OK。总之开火就是也有小 A 下令啊，看到敌人坦克就是，是啊，反正他们有状况紧急就直接自由开火了，你有危险就马上开火了，不要再等我。OK， 如果你是看到敌军，你就可以回报给我。G9有 DNA， 在你标记点的在南方一格。哎、欸，不要撞石头！哎、欸，你干嘛？一起不空啊？我知道了，我在看你有没有敌人啊。这样，我看到前面有。你注意山上的友军有没有在接敌？看一下 SW 的地方。有第八小队在接敌，然后刚看到小队长死了。靠！应该是跟那前哨跟 G9 那边的前哨在交火。他们的救星来了，没错，他们一定很开心。干，如果是我超爽的啦，被压制压到一半，结果有军的 APC 过来支援。还有 APC， 敌人的 base 在标记点方向啊，注意。知道了，应该山中间。先看前方 SW， 再越回看，回去看。等下我移动中，我没有切换，我没有转。移动中我没有转。在没有力气的托式危险，所以 AP 要。穿高爆了，什么 AP？ 用高爆，用高爆。看到底部 HE。那我现在是托斯，停托斯，我看到敌人了。M 去，来赶快。凡客，不要动啊！你不要动！你不要动！用高爆的那个谁，凡客，高爆弹了。
自由开火，注意山上，山上你没看到东西啊！小黑爆了，小黑爆了！山上你没看到啊？300方位有 AT， 应该是300方位。没看到。没看到 AT， 你帮我注意我左边。对。前面散行，山上都是一堆人啊！你们就劝你们先退一点。凡客接敌，210方位有 APC。210方位。快！对方在看我们，对方在看我们。后退。他们后退了。OK， 后退，我们后退。你们想办法后退，离开那里，后退离开那里，绕跑，往低洼过去，往低洼地区。哎，掉头！我看到敌 APC 又露出来，他露出来。先跑！赶快回去！我切换多视了，免得贴到标记眼，切多视。你好，一枪。大标记点，然后切多。大标假弹。我刚刚穿甲。大标记点，然后切多视。你们不要靠太大圈了，干直接垂直的。等一下，还有一台吗？有两台，我看到两台，我打一台，然后说那台说我修，那台忙着出来，应该有两台是在同一地方。OK， 一台，哦 shit， 没事，闪掉了，我放烟雾了。凡客，你们保留战力，来小声，可以不要打就躲起来。那其他里狼哎，这烟雾这里，好上来，快，冲！哇！我们在等着，直升机在打。哎，对，哎，他们有 A， 那有 A。战斗机在轰炸。哦，我们爆了，我们战斗机爆，我们的直升机爆了。看五只爆了，我们五只爆了。没有。看，那掉下来了。有台掉下来的啊？那是点的吧？点的吧？敌人的吗？没有吧？我们空中不见啊。有啊，你看地图，他们 RTB 了，他们 RTB。凡客，怎样啊？你们刚刚在哪里看到 APC？ 标记点，就标记点那边啊，山丘上啊。要不要记得那山丘了？给我托斯准备好了，不要动嘿，你动我就没办法发射。才能死开过去，他们一定吓死。那我干，两台 APC 就算了，怎么现在变四台？我们坦克小队下去了，只是他们队形有点烂而已。一直线，你没有受损吗？我们没事，我们没事，没有，一切正常。太好了，五队好 AA 过去了。靠！刚刚看到一颗飞弹，然后往小黑他们车上飞过去，然后再就炸掉了。你瞳孔会放大？可是 AT 手，因为他那个刚刚角度，他那个 APC 没有往下打。对我们刚吸收的威胁值太高了，你知道吗？没有破表了，干！我刚刚有回送他一颗高爆，可是已经来不及了。哦，凡客，你看105方位有四台艾布兰，我知道，看到了。超帅的，我、哦、干，超帅！我拍图，有我在录，我要拍图。超帅的，超帅的，干这方面坦克队，帅，超帅的。干，我不能专心看他们，我那个，干，你可以过去啊！四台坦克一起同步开火，超帅的。你可以过去啊！我不能让跑出两台走前面，两台走后面，互相掩护，超帅。对 ，OK， 我们稍微前进一点看。前一点到，我可以看到那山丘，这样就好了。你切高爆了、啊！等我现在来前进嘞、欸。慢一点。坦克你切高爆，。坦克营的有一台车已经烧起来了。坦克他们爆一台了。重录嘞！丢嘞！他们队长那台爆了。哦，炸掉了，有一台炸掉了。OK， 小陈这里，这里 OK， 这里 OK， 这漂亮，这很漂亮。跟谁？好，切到这里来。那谁 TA 注意看 SW， 敌步兵有看到？这是 AT 手。我们在盯着山丘上，。被盯个屁啊！到我后面来。来，小陈过去。点放 TA， 不要过二。我那我们要切高爆吗？我们要切那个炮弹吗？切高爆，切高爆了。你要遇上坦克，你要遇上装甲车，我没办法了。哎，弟弟 ，AT 走 ，AT 走 ，SW 方位上丘，我看到了，倒了。那边有台在，没打，赶快移动，还没倒，压制。反正打太高，好，听我，他走了。
他跑了，他跑了。保持移动，这边很危险，保持移动。绕过来，绕过来。哦，看装甲炸弹。开火，贴具，开火，开打山上。小心啊！我们要进，我们要切到你们左边了。那山上的不要跟他活。看到坦克连后面，我就知道你坦克后面，我们看到坦克后面，小声。对啊，看到坦克的后面，快点，快跟上啊！你有看到我们从中间那两个空隙经过？你看装甲连了、啊，超爽的了。都好帅啊！我机枪鱼肉了，冲啊！哦。那个，看我突然那个顿顿的感觉。啊，爆了！你喜欢穿甲吗？还是高跑？我看。不上来，到处上来。直接穿甲好了。我觉得穿甲比较好。机枪水肉。在这种地方没有看到步兵，怕遇到装甲车之类的。加油！我看到了，三百，凡客300，看你，解决掉，解决掉，他每次打我们是怎样？对、啊，每次打我们是怎样？小恩又在，干我看，我少那么多队友，垃圾哦！看，来停，不要再停了，这太危险了。我在，他们还在挖。可能他们在挖，那里三台坦克还有 MC， 凡客你有办法、啊？就是打，还不打我们干？等一下，他们自己吧，他们在等挖。见他人，帮忙清理山上的凡客。我们正在想办法。N W 方位那是人吗？对，那是人。那个吗？别攻击。然后300跟285方位的那个山头中间跟山头上都是人。黄泥皮皮，干嘛？我们超衰小的，那里吗？他们在挖东西，这还有烟冒出来。皮皮，不是，在偏左、偏左一个山头上。对，那个的，他死了。Nice， 中尾梯，那中尾梯我看到了，他中尾梯。不行啊，中尾梯挂了。是怎么死的呀、啊？他们走前面嘛，看我们看马上过去的，干。感觉 AA 也白痴哦。哎，对 ，AA 很屌 ，AA 打不赢超屌了 ，AA 打不赢超屌了，不要动，不要动。Jenny， 195方位，有一个人趴在那边，露一个头出来。看到。打低一点，你打太高了。这打不到啦，你直接碾过去，让他是，他好像是步兵而已。屁的，碾过去干。他直接是步兵而已。他碾过去等于什么？他死了。哦。等一下，什么东西？什么东西？那什么东西？你们在干嘛、啊？好强啊！那什么东西？我刚喊 base， 然后突然就一颗飞弹打过来。托是的，他们那有托是在等的。那个小一 ten 重生 H， 小一会不会叫 H 12那边有钱是吗？嘿，你们到标地点重生就对了。好啦，过去了。然后直接下山去抢点啦，我开捷运车过去了。我要带重的那个。我刚好看到敌方飞机在那飞，是凡客，你要带重头啊？不是重头，我想要带一个重型武器。狙手没有了，狙手没有了。我想带重机枪。你带 N240啊？对，我想带 N240。结果没有那我带一关哦。除非你，但没有枪。没有带巨空头，他妈的。对。Where are you？ 这里啊，我经过你旁边。好的，那是你可以带。干这台不行，要六个人才能，哦。以前我们一连的就是开这台、欸。哦，然后 A， 我捡 A， 也好 ，A 也好。啊 ，A 也 OK 啊 ，A 也 OK。只要直升机。我的同学是当炮手。只要直升机声音。什么坦克炮手？没有啊，你现在在做这个、啊。布莱德，他去打靶机啊。八连装的刺针飞弹，为什么直刺针没有锁定？干，为什么刺针不会锁定？我就瞄着点直升机也没有锁定哎、欸。
哦，爆了 ，OK。啊，没有吗？我没有锁定、啊。A 没有啊，我这 A 没有锁定啊，没有。可是他会，他不是锁在那圆圈会到时候会哔，然后就可以发射。没有，完全没有声音，完全没声音，就锁我瞄着那个直升机，可是没有声音。那是 bug， 真的 A 的 bug。因为我刚不知道没有声音，我不知道可以发射。你就打，你就凭感觉啦、啊。直接亏钱了，小陈。哦，那是这不是我、啊，都看到我残骸了，妈的！干，我们至少我们做了很，这支援到很多步兵，我们支援很多了。哦，我再看到敌人 base， 看他如果要都可以用陀子直接射过来的。你这很衰、欸。我们冲下山了、一台看什么一台坦克爆我的 A 啦你看怕他哦、oh, shit 哦法兰克滑下去了哦没事我没事我没事什么东西爆啊一台坦克我们的坦克要爆了哦点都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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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点了！爆仓爆仓！弟弟还是太小啊！敌军飞机，敌军飞机中毒了。你哥，人人舒坦。没锁定啊，干！没有锁定，他没有锁定。结果你那一只没有飞弹。干，太扯了！干鸡巴！我想到我们转的是 M18吗？那是敌人，那是敌人的。你那个身子晃超难打，你知道吗？凡克，我从这就准备冲上去，值得飞。没有锁定啊，干！我坦克把他打爆了，坦克把他打爆了。妈的，每次都是我们先牺牲，鸡巴了。再去补一发。我选重机枪。他没锁定啊，干！没有机枪要六个人，机枪要六个人才能那个。我刚申请过。我选轻机。可以啊。凡哥，等一下我要补弹药，我们在前哨这边而已、啊。我在想什么？走下山了啦，补弹药了，换装备下山了。两点了、啊，不然强兵过几年了、啊？哦哟，他们虐杀你知道吗？所以就不像。我们楼上，我们头上有两台敌的战机哦，在我们头上。我打的先抢点嘛。我军来了。我军战机小声下来、啊，不到，两台 F16，两台一起，快点走，下山了。凡克，结果我们才刚走没多久，后面的 base 又爆了。什么后面的 base 要走啊？没有啊，没事。啊，那边怎么会有个 fire base 啊？干，我们的坦克旅。爆光光都爆了，没有还在、啊、还在、啊，队长还在啊。他第三队那边有个 fire base 啊，他清掉了，因为队长是第一车爆掉了，他现在开出来了。嗯，有车装了，车的声音依旧有方向。有军的吧？很靠近的、啊，他们就没法拉了，人多的、啊。TN 的跑错地方了，我往山上走啊，我往高处看啊。你笨蛋啊！你在那开炮，你就飞走了，看你在高处。你才笨蛋嘛！机枪摆就是这样啊，高处掩护啊，你写的。机枪不是进去里面的，利用落差在掩护，那么利用山坡靠压，最好打的目标就是落差，那就是落差。对呀、啊，我才看到全场，你知道吗？笨哦、喔，对，人家也看得到你啊。把机枪摆就是这样，人家的炮比较大根，妈的。我也没办法，那我也怎么办？我们有两个在一起。机枪手是最早死的。是速凯，敌军的，哦，这个箱子。可是我的 A 没有锁定啊。我们的箱子吗？五队友，五队 A 在哪里？反客这只是大陆子的，有可能。那是我们的吗？不是哦，敌人的，我就知道。应该是敌人的，快来！我们在拉点放鬼了，我们在拉点了。连战机在300，看到，可是我们要锁定，这四人不会锁定，为什么？
去之前太远了啦，不能随便啊。不是，刚这直升机不要进城了，在旁边就好了。刚我在那个直升机下旁边，我射它也没有用啊。之前一直都不能锁定的、啊，之前就不能啊。啊，我是不能锁定。呜、哦，靠飞靠飞，这边还有敌人啊。那个有机的 AA 车在射，在射城市里面。哎，这里大家挂在这里。哦，他们站这哦。欸敌人掉，敌人的战机掉了，我看到了，到这里掉了，掉，两台战机掉了，哦，干，这敌人的 base 啊，来，有步兵在打我们吗？要有那个怎么拆？靠腰，我发现对方的 BTR、啊欸、不是 BTR BMP 啊，这样在城市的 SW 方位，哎、欸、我坦克靠近一点，靠近一点，小城啊，你医疗兵不要离我们太远了。哦、oh, fuck fuck 有军队了 F16 哎、欸、我们点两台战就掉了，停火啦！哪个停火？不是我的，这是该。车身很近哦，有人射我！妈的，有人射我右边，右边，近程，近程！哦！从后面射过来的，近程，近程，那边躲山，后面笨死了，野兔哦！山上打下来的，过来啊！都被点死了，中弹了，我中弹了，是我们的好队友哎、欸，小陈，需要你帮我补血，手大多好，靠近一点，大靠近一点，大靠近一点嘛，你妈在外面干嘛？小陈，我需要你帮我补血，小陈，你怕身上人下来追我，补给卡声音，哎，而且不是我们。不是，更重。集中火力，大家上弹夹，快点集中火力。敌人下山哦，敌人下山哦，一个小队下山哦，我压制哦，不要，我压制哦。N 方位 ，N 方位，对 ，N 方位下山，要吗？要打吗？安静的，我要听声音的，大家讲话干嘛？我攻击哦，来，小 A 有攻击哦，他们下山了，我就说他们追下来，下来，他们下来，这个是不是？对。在方向不是友军的、欸，干干友军下山了。哦，友军，妈的，还好没忘记。也这里，刚才都是友军啊，靠背啊。我们这里点已经拉白了，继续拉，继续拉。干这是没人要来吧？这是没人要拉嘛？妈，那么简单的事情干。又有个不同小队的。哎、欸、，DM BMP 哎、欸，先躲起来，不要看了，妈被瞄到一下，干那这边城市都被打平了。过来一点啊！不要在那里啊！哦，他一直在打那些步兵呢。躲起来啊！你不要这么好战嘛！干一发来，我们就全飞了。249要干 EMP 的，一只机枪来，我们就全四个全倒。哦！我刚抢完而已。我刚抢完而已。我刚抢完而已。哎，好了，二四分了。炮击，要区炮击啊！干的，好了，鸭嘴干，塞嘴耶干，塞去客耶，扁他，我塞嘴，这样，区炮击啊，区炮击啊，塞去客，干，我们应该是被 UAV 看到的，靠边，没有，应该是有人去申请那个叫区炮击。自己都白了，要干疯了、啊！他的指挥官白痴，没有提醒一下。敌人的指挥官啊笨蛋！我说我们指挥官没，我没有指挥官。哦，有指挥官，那、啊、他怎么知道？啊干！我重在那刚刚前哨了，白痴！你这个笨蛋，快回来啊！来不及了，我在这里。哦干 ！DNA，DNA， 没有 DNA 五只，点五只。你的坦克没点了，我在这里。
贴小车、欸，你看这个，你看这个，哎、欸，我不打了，要办了，不打了，因为他手被拉长了，他手被拉长了，好恶心哦！我看他的眼睛好恶哦，什么东西啊？人吗？你是人吗？Medicare, Medicare. 创个补给小队好了。小队怎么拼呢、啊？啊？哎呦，你有 CAS， 你不能选那个，你不能开那个。